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診所的阿修，歡迎來到我的頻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們影片，記得先點擊下方訂閱按鈕，再打開旁邊小鈴鐺，這樣每次有新影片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也幫我按個讚，讓 YouTube 知道你喜歡這種類型的內容。謝謝大家，我們現在正式開始。好，我們直接切入重點。今年的 CES 2026消費電子展才剛開跑第一天，整個空氣中就彌漫着一股很不一樣的氣氛。你很明顯可以感覺到，整個科技產業有件大事正在醞釀。那種感覺很像你走進一間每天都待的辦公室，但裡面的格局卻在一夜之間全變了。AI 這個詞當然還是滿天飛，但它的玩法已經徹徹底底的不一樣了。過去我們講 AI， 想到的可能是在雲端運算的龐大模型，或是手機裡聰明的語音助理。但今年 AI 不再只是個虛擬的腦袋，它開始長出實實在在的手跟腳，準備要親自下場去驅動、去控制我們身邊所有摸得到的機器。所以如果你今年只打算記住一個 CES 的關鍵詞，那絕對就是我接下來要講的這個詞——實體 AI， 英文叫做 Physical AI。你先別把它當成什麼新的行銷術語，它更像是一個訊號彈，告訴我們一個全新的硬體時代正準備拉開序幕。那到底什麼是實體 AI 呢？簡單來說，就是把 AI 從那個虛無縹緲的雲端，直接灌進我們摸得到、看得到的實體世界裡。我舉個最簡單的例子，你家的掃地機器人，以前的機器人可能就是靠碰撞、靠預設路徑在走，但有了實體 AI 之後，它就有了眼睛，能夠感知到你家小孩亂丟的玩具，有了大腦，能夠立刻判斷該怎麼繞過去，最後它還能控制自己的輪子，做出精準的閃避，感知、決策、控制，這整套流程在物理世界裡完成，這就是實體 AI 的核心。接下來我們進入下一個關鍵點，要證明實體 AI 正在崛起，最直接的證據就是今年的機器人。他們不再是那種只會耍帥、秀肌肉的表演者，而是開始捲起袖子，準備真正幫我們做事的實幹家。那種只為了在戰場上秀一段後空翻的時代，好像過去了。在戰場上，我們很清楚地看到機器人領域出現了兩大門派，有點像武俠小說裡的氣中跟劍中。一派是以 LG 的 Celoid 為代表的穩健派，他們追求的是極致的可靠跟安全，動作看起來不快，但每一步都想得很清楚，目標是成為你家裡那位最讓人放心的管家。另一派就是像宇樹科技的 H1 這種性能派，強調的是極致的敏捷跟運動能力，動作行雲流水，專注在挑戰機械的物理極限。這裡面有一個細節你一定要知道， LG 的 Cloyd 看起來慢，你千萬不要誤會，它不是技術不行，恰恰相反，這是一種刻意為之的智慧。這背後是用了好幾萬個小時的真實家庭數據去訓練出來的。你想想看，在家裡服務，快真的是最重要的嗎？你絕對不會希望一個機器人助理為了快1秒鐘就把剛煮好的熱湯灑在你身上吧？所以這種慢其實是一種更成熟、更負責任的思考。另一個把慢變成優點的例子是石頭科技的掃地機器人 Saurus Rover， 它展示了爬5階樓梯的能力，花了大概30到40秒。你可能會想，哇，這也太龜速了吧？先別急着下定論。它的厲害之處在於，它是在邊爬樓梯邊清潔樓梯，這根本就是一心二用，過去的爬梯機器人根本辦不到。所以，這個看似很慢的過程，其實是一次了不起的技術展示。這就引出了另一個非常有趣的觀察，實體 AI 這股浪潮不只體現在那些高大的人形機器人身上，它更像是水一樣無聲無息地滲透到我們身邊各種小型設備裡，為它們注入了靈魂，讓它們從冰冷的工具開始轉變成有溫度的夥伴。我舉個最有感的例子， SwitchBot這家公司推出了一款叫 Cat Her Friends 的寵物機器人，它在日本的售價換算下來只要64塊美金，
$64是什麼概念？大概就是一頓好一點的晚餐，或是一雙普通球鞋的價錢。這個價格基本上就是在告訴全世界一件事：機器人陪伴已經不是什麼未來科技，它正以一個你我都負擔得起的姿態，準備走進千家萬戶。不過，你可能會問，難道所謂的 AI 陪伴就只有這種可愛的寵物造型嗎？當然不是，這股風潮的想象力遠比我們想的還要寬廣。你看，在遊戲領域 ，Razer 推出了 Project Ava， 它就像一個坐在你旁邊的實體遊戲教練，隨時給你戰術提示。在情感層面，有家叫 Leopard 的公司做了 Amy 這個裝置，主打的就是成為你的 AI 靈魂伴侶。回到家時，由 Anshesh 機器人廚師能幫你自動搞定一鍋到底的料理，甚至連家裡的藝術品 Blumen 8的電子墨水畫框都能持續展示由 AI 生成的畫作。你看，從玩樂、談心、煮飯到欣賞藝術， AI 幾乎是無孔不入地的在滲透我們的生活。如果你正在聽，這部分非常值得你筆記。要讓前面提到的這些機器跟設備動起來，變聰明，就像要讓一台 F1 賽車在賽道上狂飆，你背後必須要有一顆怪物等級的引擎。在 AI 的世界裡，這顆引擎就是晶片跟硬體，也因此，一場圍繞着實體 AI 的晶片軍備競賽已經全面開打。NVIDIA 的執行長黃仁勳，他的一句話可以說為這整場戰爭直接敲響了戰鼓。他公開表示，我們的未來就是要為那些能與真實世界互動的機器提供強大的運算能力。這句話翻譯成白話文就是 NVIDIA 未來的重心不再只是讓你的遊戲跑得更順，而是要讓我們真實世界裡的汽車、機器人、工廠全部都變得超級聰明。這是一個非常非常重大的戰略宣示。這場戰爭的三大主角 Intel、AMD 跟 NVIDIA 也各自端出了不同的武器。我們先看 Intel， 他們最新的 Core Ultra 處理器，主打的就是一個字9。他們把電池續航力拉到了驚人的27小時，就是讓你的 AI 設備永遠在線。接着是 AMD， 他們的策略是一個字廣。他們推出 Ryzen AI 400平台，野心非常大，想把 AI 功能塞進從筆電到伺服器的所有裝置裡，無一不語。最後當然就是 NVIDIA， 他們的策略是一個字專。他們推出 Vera Rubin 這個平台，直接把重心從我們熟悉的遊戲顯卡轉移到專門為機器人跟自駕車打造的 AI 基礎設施上。一個拼續航，一個拼普及，一個拼專業，這三巨頭正從不同路徑搶攻實體 AI 的未來。好，聊了這麼多技術跟廠商，我們來拉回一個最重要的問題。這一切跟我們普通人到底有什麼關係？這個由實體 AI 驅動的未來究竟會長什麼樣子？實體 AI 帶來的改變會像一波一波的海浪，慢慢拍打上岸。在眼前，我們馬上會看到的是像聯想、摩托羅拉展示的可卷曲、可折疊的手機，這讓我們的硬體有了全新的樣貌。再往後看一點，到了2026年 ，FIFA 世界盃就會全面導入 AI 輔助判決，這會改變我們看球的體驗。而在不遠的將來，像 Kata Friends 這樣便宜又有趣的 AI 伴侶會進入我們的家庭。如果我們把時間拉得更長遠，科學家甚至在利用 AI 來加速商業核融合的實現，這可能將徹底解決人類的能源危機。從手機形態、體育賽事、家庭生活，一路到全球能源，實體 AI 的影響力只會越來越大。好，我們把剛剛講的重點快速整理一下。今天的三大核心 takeaway： 第一， AI 不再滿足於活在熒幕裡了，它正在離家出走，要走進物理世界，親手控制各種物件。第二，機器人的發展出現了快鍵與慢鍵的路線分歧，廠商必須在極致性能和絕對可靠之間做出戰略選擇。第三，別忘了，硬體才是這一切的地基。台面下真正的戰爭是圍繞着晶片跟運算平台的軍備競賽。所以，當 AI 真的成為我們身邊所有機器的靈魂時，我想留一個問題給大家思考。
你最希望它優先改變你身邊物理世界的哪個部分呢？是讓你再也不用煩惱的家事，是讓你工作更有效率的工具，還是能夠解決交通、環保這些更大問題的系統？這個問題的答案可能就藏在下一個偉大的產品裡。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